子狙击狂拿21个人，每次离5杀都差1步之遥，观赏性直接拉满。感谢我韩哥送的实战飞机，漂亮，漂亮 Site A， 后排，悬崖边。哎，学弟，顺，拆了，拆了吗？拆了，应该拆了，没拆也没关系，没拆没关系啊，没拆。下边。哎，我上有一个。漂亮，慢慢打。还在逼宫。跳跑。毛吗？漂亮，出去了，观赏性。下注啊！我们家服了。没有了，你毛兄弟。 A 包一个，A 包上一个。哎呦！哪个好菜不杀人啊？还有一个铁楼梯。啊！怎么有这么？哇！祥顺！祥顺！啊！又是一个天边。啊！一会儿一个70，好70。悬崖呀！听到你了，老弟。漂亮！没惊喜。两边狙，还有一个。干什么呀？慢点，干什么呀都？哎呀，我去你个真的！漂亮，先狙到家。啊！我对手来了的。还有。没打60，说了，我这已经拿不住了，兄弟们。这输到你个大赛输了，真的。我输一波，我真拿不住，兄弟们，拉不住了，兄弟们。一步都不。我血大蹲起。